涉事的燈柱位於小紅書打卡點 Arabica 咖啡店對出，有工程人員在現場檢查燈柱下半部分的電線蓋都甩埋，消防員拖喉戒備。消息話在星期日夜晚七點幾，西環 Arabica 咖啡店對出一個燈柱突然起火冒煙，並傳出爆炸聲。一個18歲的內地女途人被誤刺，被燈柱的零件打中，她頭部受傷但是清醒，由救護車送院治理。路政署回覆我們查詢時就說，檢查之後確定有關的路燈並沒有發生過爆炸，懷疑是因為不明的氣體導致電線蓋彈出，路燈仍然可以正常運作。警方將案件列作政府財物損毀和有人意外受傷處理，正調查意外成因。